没有吃过卤炸串吗？吃过那么多的炸串，还从来没有听过卤炸串，又是刷新认知的一天。没想到炸串还可以过卤子吃，吃起来又软又嫩，一点不费呀，好吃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橘子，粉丝推荐来东北一定要尝尝这边的卤炸串。吃过那么多的炸串，还从来没有听过卤炸串。现在是晚上8:30，炸串女王出击。姐，这些空的就是卖完了吗？特色小肥牛来东北可爱吃他们的鸡排了。面筋来俩，青椒、鲜蘑、鸡肉肠、鸡皮来一把，牛肉只剩最后两个了，挑这种剩下少的呢。铁丝小牛肉看着也不错，鸡肉串、小腊肠、豆皮金针菇、招牌豆肠，最后一把豆皮也拿上，再搞个面包碳水，炸完之后过炉子。杭州，哇，谢谢，好漂亮啊！本溪炸串，哇，好多，好嘞，谢谢。哇，给你们展示一下，开花牛肉串还挺好玩的，鸡肉肠，嗯，好脆，嗯，这鸡肉肠好吃。嗯，咱来整点小辣子。哇，这滋味太足了。嗯，又是刷新认知一天，没想到炸串还可以过卤子吃。嗯，一定要吃它。嗯。吃起来又软又嫩，香拽了。再尝尝这边的开花小牛肉，这边做的是香辣口味的，嗯，咱试试把它撸下来呢。嗯，今天晚上撸这些串，我感觉得有100串。这边的肉会吃起来脆一点，这盘滋味可太丰富了。哇，这可脆。老板给料一点都不含糊，上面都可多芝麻粒，可多辣椒。别的都做不了啊，你看那点儿，一整个黏黏糊糊住了。嗯，这吃起来一点不费呀。嗯，你没有吃过卤炸串吗？来个大鸡排，真的可以试试，再裹上辣椒油。哇，这米是谁呀？来的饮料。干杯。哦，我以为他改名了，差点讲出去就被人笑话了。耶，谢谢。嗯，好，他家没主食了，肚还没吃晚饭，就去边上搞了一碗炒方便面，还是热乎的。这么大一盆只要10块钱，付钱的时候震惊了。跟我以前吃的不同的是，他家有加西葫芦。这辣椒真辣，它的辣椒真辣，吃不了了。
吃个面筋缓一缓。嗯，又是一大把。点的时候感觉拿的可少了，看着那么一丁点儿肉够谁吃的？在炸之前还会再裹上一层面糊，感觉每一个挺子都翻倍了。不过有一说一，他们家这饼子真的蛮好吃的。哇，烤面包！想吃小牛排，我给你压一把。我先给我下一把，压一把。看来都是老顾客，东北的菜量实在太扎实了。嗯，我要投降了。吃饱吧，剩下的我就要打包了。好了，那今天视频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你们看到这里，一定要给橘子点赞、评论、出头。我们下次再见，大家好吃饭，天天开心，再会。